下载 iTalk BBTV App， 观看更多精彩视频。2021年1月21号，随着乔·拜登手腕圣经，说完了含有35个单词的就职宣誓词，正式接任第46任美国总统，入主白宫，掌管美国政府。拜登在总统交接时期就透露出，等他上任那一刻，将会第一时间颁布一系列行政令，逆转特朗普政府政策，拯救濒临分裂的美国，治理早已失控的疫情，关怀苦苦挣扎的移民，以及关注全球气候变化。他没有食言，就在宣誓就职几个小时后，就疯狂签署15项行政令。今天我们来看一看具体都有什么。由于疫情，这次就职典礼与往年不同，在现场见证宣誓仪式的人不多，但也丝毫没有影响拜登的激情。就职典礼结束后，拜登前往白宫时在推特上写道，在应对我们面临的危机时，没有时间可以浪费。随即拜登便开始在椭圆形办公室工作，首先解决的就是美国岌岌可危的抗击新冠疫情问题。白宫的一份声明表示，拜登将采取行动，不仅要扭转特朗普政府造成的最严重损害，而且要开始推动我们的国家向前发展。拜登的首份行政令便是强制要求在所有联邦政府的场所内戴上口罩，并实行社会隔离。为应对疫情，拜登将成立一个新协调机构，美国也将停止由特朗普政府开启的退出世界卫生组织的程序。联合国秘书长安东尼奥·古特雷斯对重新与世卫组织接触的举动表示欢迎，他的发言人斯特凡·杜贾里克表示，这对更好地协调全球应对疫情绝对至关重要。前段时间，在特朗普政府的推动下，美国在去年正式退出了巴黎协定，这份于2015年12月在联合国气候峰会中通过的气候协议，期望能共同遏阻全球变暖趋势，并针对可再生能源进行投资。而美国退出该协定后，引发世界哗然，被称为美国外交上的重大失误。拜登在上任之前就郑重承诺，将把应对气候变化作为其政府的首要任务之一，所以他在上任首日便签署了一项行政命令，开启了重新加入巴黎气候协定的进程。拜登还撤销了授予有争议的 Keystone XL 管道的总统许可，环保主义者和美国原住民团体为此已经争取了十多年。白宫新闻秘书普萨基表示，拜登将在周五与加拿大总理特鲁多进行首次通话时讨论该议题。该条由私人融资的管道估计耗资约80亿美元，能够每天从加拿大阿尔伯塔省运送约83万桶重质原油到美国内布拉斯加州。奥巴马在2015年否决了一项批准建设该管道的法案，但他的决定后来被特朗普推翻。众所周知，上任总统特朗普在美国的移民问题上可是足够的尖酸与刻薄，而代表民主党的拜登对这个问题有着天然的亲切感。上任首日，拜登撤销了特朗普政府的一项紧急声明，该声明有助于资助在墨西哥边境建墙，同时也结束了对一些穆斯林国家的旅行禁令。其他行政命令则涉及种族和性别平等。除了以上三个方面，拜登还在经济方面做出了一些调整。目前，拜登已要求美国联邦疾病控制和预防中心将暂缓驱逐访客计划延至三月末，并要求教育部将助学贷款暂停支付令延至九月底。新闻秘书普萨基表示，第一天的诸多计划仅仅是拜登上任后不久将采取的一系列行动的开始。他说，在未来几天和几周内，我们将宣布更多的行动措施应对这些挑战，并兑现当选总统向人民许下的承诺。普萨基说，进一步的行动将包括取消跨性别服兵役的禁令，并撤销一项阻止美国为与堕胎有关的海外项目提供资金的政策。最后，小编注意到还有一个关键议题，拜登上任首日只字未提，那便是美中关系。虽然拜登迅速签署大量协议，但中国问题并未成为他的首要关注对象，在稍早的就职典礼上也未提及中国，这也印证了此前多位专家的分析，即中国是拜登上台后要面临的最重要的议题之一，但并非最紧迫的议题。因为正如多位专家所想，修复将成为拜登上任初期的核心问题，当选后拜登面临的国内压力远大于来自中国的挑战，因此将集中于修补特朗普任期内造成的国内分裂与国际动荡，对中国则有限脱钩与有限合作并存。
为下任总统执政留出制定战略策略的时间。所以，这对现如今的美国与远在大洋彼岸的中国来讲都是好事。美国可以专注国内矛盾，及时修复路线，带领美国人民重回正轨，而中国依旧可以在全球新冠疫情这个特殊时代，继续在经济发展上开快车，继续提升中国人民的生活水准。拜登的上任似乎是一切美好的开始，让我们祝愿这位78岁美国最高龄的总统在未来4年的执政道路上一切顺利。如果您喜欢本期视频，请关注、点赞并分享，下载 APP 解锁更多功能。我们下期再见哦。